对。啊，你想买一个大冬天买啥空调了？除了娜娜那种家庭，一般不是夏天再买空调了？你到了夏天再买，夏天买空调便宜哦。我们家的空调都是夏天买的，你要不是刚需，你这2天就不要买，夏天再买。对，那可不是。这他为啥是空调了？就是吉利让娜娜赶紧乔迁了，是这。对，知道了吧？草莓老板给员工买什么外套了？没有。昨天不是去那啥，一时不卖了啥东西？我跟你们讲，昨天去了服装城，真的还有人说了，说是那个钱肯定得让肯定让李总掏了。我跟你们讲啊，李总不是那差事儿的人。我草莓要让他算钱，李总肯定不要。但是你们记住，我草莓也不是那差钱的人。对，我给李总转了2000块钱，也不是那差事儿啊，就是啥了？我要是平常穿李总的1件衣服、2件衣服。为不为过？我觉得不为过。我草莓1年给他卖东西，我觉得我穿他的1、2件衣服，是不是实话？对，我觉得不为过。对，但是我也是个要脸的人，我这个人习惯于啥了？我告诉他们了，我走到哪儿也得把头抬得高高的了。哎，对，我不能让人捏住我的命脉。就像那天我去买衣服去了，是李总的员工领上我去的，欢迎好词大舅。然后那个啥，我跟你们讲一下啊，就是。那天我去市里面逛街，是李总的员工给我介绍的，就想让我去看看，以后也想让我走那个模式。对，我看了好几件衣服，李总的员工就要买单了，我不能让他买那个单。为啥了？我能不能穿着？我觉得我草莓能穿着，我们现在相处的和个家人一样。是了。我觉得我能不能穿？我说白了，我现在去了，哪个衣服我要让你破价，你就得给我破了。是哪个衣服我要让你给我搞降价，你就得给我降了。是，但是人家李总今天给你拿个这，明天给你拿个那，以后告诉你草莓高点卖吧，你不好意思和人家谈了，这是人情世故。对，是不是实话？是的了。我还能把我自家家忙的为了，我做上账不好过外接了，我钱行上的外让亲。对，外让亲可不好还。不好还。就人家送了我个貂，到现在我每次去了都给人家带着吃的，每次这不是化妆品。给那个验房拿了一单，给老板娘今天又邮了一单，我就怕亏欠别人了。其实我跟你们讲啊，得便宜谁也想得了，但是人都是相互的。对，你那个便宜是真不好得。昨天我看见评论区有的人就说了，看为了流量就说是衣服是你买的，说你把评论你把截图出来。哎呀，昨天在那推过来推过去的，哎呀，真的打起来。李总真不要我们的钱，为啥了？给娃娃们买几件过年的衣服，李总能掏起。是，对，知道了吧？但是昨天不要让收钱，不让收钱，不让收钱，3个店了，3个店，我不相信他每个店都通知到位了。是不是？能看见是秀秀杨吧？能。我给他转了2000块钱，就不管多少啦。对。知道了，今天见李总来店里都忙着打包了。对，昨天卖了东西多。昨天卖了东西。就是我给大家讲，便宜没有那么好占。对了。李总不会和我计较，但是我也不能那么干，我不能让自己心里面不舒心。是了。今天你得说指甲那么年轻啊！今天老公不卡水里吗？可不你。我这个人主打一个就是我不想落别人的人情，因为今天你可能欠的是10块钱的人情，以后你就得还1000块钱的人情了。今天你欠的是1000块钱的人情，以后你就得还1万块钱的人情。上一上等，这倒是从他不干这个他就不差事，他一直来就不差事。为啥不一件一件的算？因为人家不算，人家不要你的钱，他就不要你嘛，你知道了吧？你要让他算钱，他就不要。他不要你的钱，但是我也大概那啥一下，我就给了。为啥了？人都是相互的，人家不要你也不给，那以后我再去了拍视频，我想送我员工衣服，我还得换一家送了。对，我好意思今年李建山的那门进去就是搞的就是白给。员工们一看见就是完了，看草莓也来了，一会他的员工后一说这个也不写车了，老板是不好意思要买真的，是不是了？这2年谁的钱也不好挣，谁的钱是大风刮来的了。对了，这个羊驼是买家具，在东阳的那个家具店送的，金虎家具店送的。那你知道不要还要去他家买？我卖的就是他家的，他家东西好意思我专门去别人家买？对，主要相信人家的品质，对，我们也都放心。对。你的意思是我草莓卖的是李总家的货，我给员工买的是另一家的货，你们看见你们舒不舒服？对，这个肯定不行，因为他家的品，我们弄来的东西全是之前我们卖过，也大部分都试过的品。你想办法把钱给了他就行了嘛。对。
意思我去李总家隔壁买，李总吐给我一口，我擦是了，都不敢。这是实话。那是恶心人了，那是。对，换个福利，那娃娃们意思因为李总不要，我不是想办法给了吗？我们的福利就不是光一个那么，今天给个这，明天给个那么，对。那咋换了？昨天冷，正好去服装城呀。哦我是想念他们每年腊月20几才放假了，他没空出去买内衣。对，我说那就送点儿吧，是了知道了吧？是这，嗯，你要让我专门跑到服装城找一家去找内衣，我也不知道找谁家，因为你想吧，我全服装城那么大，我就选了他家，而且好评，你们都穿的他家的吗？你们不让他们穿他家的，让他们出去买烂货去。对，那个你比咱淘货买，你们到别家逛便宜些逛，俺们新的那一卷不是？那你们可跌了，那你们一穿内衣了，草莓到李杰森啊，俺们就要买李杰森啊的东西了。哦。那你们就叫员工到其他人家买。这就回咱们的河里边淘货还黄老街还那种卷，你说对不对？你们可以换位想想，是不是这么回事？叫俺货的员工服了，老板，李总家的东西贵吧，就不管俺买了。要不然就不要送。送就送出去长进东西。对。